我总爱讲态度。遐哩硬八点的时阵，村头两个卧室伫遐，伊拢一个师傅无走，拖家伫遐扫，那扫，拖家扫了，哎，人去做师傅，师傅你做哪会看嘛？一定爱去看，你有人讲你去看，哦，伊就去古了边啊，我会用到做啥，到做啥，没有到做啥就甭看啦，就看你有物件嘛。哎，遐另外接着来啊，时间到了，拖家扫了，哎，我来走，就走。你聊一说，这就态度。你个囝是一个作业员咯，我来遮有时间甲头家换钱，我时间搞到我来走，头家也无要加班钱，这合理。就是啥物，你来我无教你功夫吼，你做一节水木基本上伊三四万块嘛，三万九啦。如果讲吼，你连来讲有功夫的态度你就提袂出來，你只是要来混这个八点钟，你只是要来混一份工贵，你就莫有使啊。这就叫态度。我的建议你让你做作业员对吧？我讲我是八点到八点的嘛，十二点钟的。八点到啊，公司谈钱啊，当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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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哦，下班啊，我就爱讲态度。这三个使啊吼，这三个使啊。有一个是夜班学生啊，所以去读册。遐哩硬八点的时阵，村头两个卧室伫遐，其中一个师傅无走，拖家伫遐扫那扫，拖家扫了，哎、欸，人去做师傅，师傅你做哪会看嘛？一定爱去看。你有人讲你去看，哦，伊就去古那边啊，我会用到做啥到做啥，没有到做啥就甭看啦，就看你有物件嘛。哎，遐另外接着来啊，时间到了，拖家扫了，哎、欸，我来走，就走。你聊一说，这叫态度。或许有人来讲，哎、啊，大你顶个干是讲什么做工课全力以赴，在你的公司干个工课全力以赴，啊，吃人的头路全力以赴，对吧？就我讲过不对。啊，既然全力以赴，啊，时间到八点嘛，但怎啊了，同个扫了，同我们来走，全力以赴都是安尼。但你爱先想哦，你个囝是一个作业员哦，我来遮有时间跟头家换钱，你想我来遮有时间跟头家换钱，我时间搞到我们来走，头家也不要加班钱，时间拢爱照等，不然几点钟嘛爱加换钱，就我照算，这合理。就是啥物，你来我无教你功夫啊，我教你只落落啊，我教你只存只螺丝，透早八点存到半暝，半晚八点搁咧存啊，就二手去存螺丝，迄回来只后存一个月搁咧存只螺丝啊，我也无让你教物件，我你做一节水木基本上伊三四万块啊嘛，三万九啦，你就是叫做啥就做啥。学西我讲学西薪水较少，学西薪水较少，所以我即摆就讲关键来啊。如果你甲我讲我是一个作业员，我来恁公司上班，哎八点到我要来走，如果讲吼，我讲这就叫态度。如果讲吼，你连来讲有功夫的态度你就提袂出来，会遐人咧做无走，你也心内想讲，哎、欸，我八点到，我来走，你就不务就走，这叫态度啦。啊，当然有情况，我讲一个无走的，对不？来，我卖讲我头家看着心肝哪想啦，我头家是袂安怎想啦，因为讲真，我头家就是时间到你走就走，我无差啦。哦，做一下做袂了，等做袂了，找人继续做就对，我无差。你上班你就去想办法，但是伊师傅看的心肝内有差无？你嘛有差。一个跟你学西的时间到，噗就走啊！啊，一个嘛跟你学西的时间到，你师傅无走，我嘛无走。我全部未晓啦，啊，无紧，我就要学跟你学功夫嘛。当然，你师傅无走，我来跟你走。你要跟学西啊，加班无加班，伊拢其次啊。你也敢讲啊？无啦，时间到，我要来走啊！就想讲，意思就讲，你只是要来混这个八点钟，你就是要来混一份工贵，你就莫学西啊！这就叫态度。我建议你让你做作业员，对吧？还是你公司做司机，你就做去塞你的车，啊，时间到八点到，你就服务车停好，你就走，都 OK 啊，无问题。啊！你今日既然知影讲，我要来遮干活，我要来要干活干活，我想要干活改装。你就爱想来想讲，迄人要甲你教。其实安尼讲啊，没有一定要甲你教的道理啊，嘛没有一定要甲你教的理由啦。人肯学的嘛。啊！你也甲看，迄有足紧的哦，下班拢无走的，还佫伫遐咧看。因为上班时间哦，主管上班时间嘛无闲，大家拢无闲。我无可能上班时间开课甲你教，你听无？因为你嘛咧上班，我嘛咧上班，我哪有可能甲你教？所以我就讲一句话，因即个做 CNC 的作业员哦。态度很重要。你今日要做 CNC， 你的想法是讲，哎、欸，我讲我后摆学会晓，我该出来开一间店。下班时间你再来讲问，人家甲你教。你上班时间你来问谁敢甲你教？你上班时间我来教，我开个来教，我叫头家看到，我未叫头家你个算。你把大家上班时间你唔去搞业绩啊，你来我来教。然后就态度，你晓得。所以我可能想讲，我看这囡仔哎时间教伊背掉，老爷我走哦，不接不接。我可能想讲是讲，你其实卖学啊，你来要创。你有这边创，你都无心想要学嘛？啊，你也要来只混八点钟，你就莫来做改装啊！你也要来只混八点钟哦，你来我公司做作业，莫来做改装这边。改装这边我就讲啊，就改装就薪水低啊，无三万块啊，因为你学啥什么拢未晓，啊，你来做作业，我遐时间你三万九，你唔领，你领一个三万要创，道理就是安尼来。